之前你是不是还救过我一次？是，每次遇到你都特别倒霉，我的初吻都没了。人工呼吸和吻是有区别的。今天是桐蒿的生日，哇！希望以后的每一个今天都能跟叶千羽一起度过。 假如有一天你恢复了记忆，也许会忘记这里的一切。就算有一天我恢复记忆了，我也不会离开这里，更不会离开你。秋，我没有什么未婚妻，我只有一个女朋友，叫叶千羽。秋，难道在你心里，叶千羽比云逸还要？ 你会一直守护他吗？因为如果你做不到，我可以。其实有没有你，我都会一直守护他的。我不想当单同号，我喜欢当同号。可是单俊浩有未婚妻，我要留在你身边，留在关美。我没有别的选择，我只能把你送回他们身边。没有人能让我离开千羽。俊浩，千羽，我要跟你在一起。 你变回单俊浩之后，同浩就消失了吗？我只记得，这位叫叶千羽的小姐是个骗子。我就是个骗子，这一切都是我的错，和单俊浩没有关系。同浩，再见。